麻辣牛骨髓。好香，可能是假的牛骨髓哦，这边都没有。天天说我吃鸡蛋糕。牛骨髓，今天牛骨髓烤糊了。你们猜是真的还是假的？猜一猜我的牛骨髓，看，能看出来吗？小赞赞，好久没吃的牛骨髓来了。哇，怪香的。
这个好满呐、啊！今天吃牛骨髓，冬天就得吃点这玩意儿，它御寒呐。哎呦 ，sorry。买的太成功了也不行。它这个里边是带隔层的，我就抠不出来了。你太聪明。最后一个了，你吃不？我吃完之后，往上飙，嗷嗷的。小骨髓，没太熟，这个好像带了红血丝。今天吃个烤的牛骨髓，在烤箱里面烤了20分钟。进来的朋友们，来都来了，不讨厌我的话，把上方红心加号点一点再走。
丫丫在这里谢谢大家了，感谢你们。好烫啊。平时吃的我都是在锅里面炖的，今天试一下烤的。刚出锅的，有点烫，上面撒的是辣椒面。满满都是油。